叫大米，美食是我第一语言。我将在中国寻找家常美味大师，在这趟考验耐心、深入亲情的旅程中，奶奶就是最好的老师。Nice to meet you 。这一次，我从成都来到了丹巴县，因为我听说从这里可以去一个被誉为中国最美丽乡村的中路藏寨，在那里有我没有学过的藏族美食。问题是，我要怎么去？爬山吧。爬山？啊，我这可沉了。坐面包车吧。面包车？什么样的面包车？这个绿颜色的。你好，你们去那个中路乡吗？不去啊？怎么去啊？有车啊？是这样的车吗？好，谢谢啊。就是想要这样的车啊。去哪里啊？你也去中路啊？你好，师傅，你去那个中路吗？对。去啊。哎，那个他去中路啊？对，这个是太高了。中路远吗？半个小时。半个小时就到。哇，这按摩有点狠。我肚子不舒服。寻找美食所付出的代价。你们这里都有信仰吧？都信佛。88座千年碉楼，600座藏式民居，中路藏寨在藏语中是美好的、向往的地方。和西藏不同的是，这里的海拔不算高，属于农区而不是牧区，所以我有点好奇，这里的饮食习惯和西藏有什么不同了。这里的人都信奉藏传佛教，所以像这样的佛塔随处可见。很幸运在佛塔这里遇到了一位奶奶，不过她走起路来好像不太方便。你好。你好。我叫大米。你是住这里吗？我住。所以你每天都这样走路？就是。累不累啊？有点累哦。那我可以陪你吗？可以。是上面疼还是下面疼？这一头疼。什么发生了？绊到了。你绊倒了？转到了就痛，一点点不是，不转不是。那你到冬天的时候，你都吃什么呀？鸭窝。鸭窝是什么呀？豆子头肉切了就一头装嘛。只有这里有啊？有。那你能教我吗？可以教吧？哇，你的家好大呀！藏族的风格吗？那个猪肉在这儿吗？今天他们家2个猪杀了3个，是吗？他们家去取。我去取啊。好，你都需要什么东西啊？瘦肉。肠子有。肠子好。血。香子头。好，我帮你去取啊。原来奶奶的儿媳妇的哥哥家有肉可以直接拿，我已经迫不及待，马上学做新的美食了。哪一位是哈米呀？你好，我是哈米。你好，哈米。我以为都是已经切好了，我就过去找屠夫，然后就拿那个肉，就回去了，就完事儿了。其实实际上不是这样，这个猪还没有被杀了。每年12月份是杀猪的最好时间，0度以下的气温有利于肉的保存，虫子也最少，新鲜的猪肉可以晾晒到第2年的春天。我16、17岁就开始当屠夫，这个村没有了，给我一个。人家不想当屠夫吗？都不想当了，他是生命的嘛。他们的生活过得好得很。好得很。每年地里面种的包谷全都是给他们的，他的肉又来供应我们，我们的玉米供应他们。都是循环的。循环的。这就是生命。那藏传佛教还吃肉啊？佛教专门年轻的喇嘛那些就不杀生。我们是老百姓，为了体力干活嘛，尽量少杀生嘛。这个猪血肠很好吃，
送到这个亲戚朋友，这样。这个很好。香肠啊，血肠啊，香猪腿，香猪腿，还有一个鸭窝。哦每到这个3、4月份的时候，布谷鸟叫的时候吃，啊，可香了。可香啊！哎，奶奶哎，谢谢喽。都拿好了啊。哦，谢谢喽。哦，我们现在要做什么？要我怎么？好，这是我最想学的。鸭窝只有在丹巴附近的藏寨才有，而且用新宰杀的猪，可以保证内脏是最新鲜的，保存的时间可以更久。1月过年的时候吃，吃不完了就3月。这让我想到我们圣诞节的时候吃火鸡，吃不完。圣诞节过了，这连续2个星期都是在吃火鸡。这上面，香料要放进去，然后再放进那个肚子里。肚子。花椒放多少？放这么多？我都不要。好，盐巴。哦，对了，哦，对了，对了，哦，对了，终于可以了是吧？可以。你休息啊。这个是那个肚子哈。肚子掉了。把干拌好的肉放肚子里缝起来就可以煮了。看着奶奶一针一线的缝，对我这个厨子来说真是一种享受。我谁让你少了？怎么了？学少了。我的新的 Chanel 的包放进去了。40倍吗？50倍了，差不多40-50分钟。好，那现在可以做什么？血肠嘛。这个就是今天杀的猪的这个猪血啊。我们的这个可以的。哦。切了就这个可以的，天的里嘛。kidney 吗？一头我们要就是那个 kidney 啊。这个肠子重口味，腰子血肠，花椒、生姜、蒜、呀。这草莓奶昔做的不错啊。No。世界各地都有不同的管法，但我不知道奶奶有什么技巧可以学的。奶奶果然有一个非常独特的这个技巧啊，这个我第一次见过，小心手啊！哎呦，切掉手了，有血了。我们的血肠已经刮好了，现在可以煮了。呀，要刮起来是吧？立了就刮不实，哦，要先放一下。啊，哈密过来了。说加面线，那路远呀我。哦，怎么样？有点亏。可以啊。可以，这就活到明年去。你看了吗？真戳吗？真戳一下。实的时候看不是，这大面上。开始吵架了，有屠夫和奶奶，谁做得好？屠夫说要屠夫人数了，还是奶奶最懂的。用针扎除了能判断血肠熟没熟，还可以避免压力上升导致的爆裂。奶奶最后还把我带来的猪腿给腌起来了，不需要煮，也不需要洗，直接均匀地涂上盐和花椒就可以风干了。在高原的寨子里，空气干燥又干净，最适合做风干的美食。好了，都刮好了，这个明年就可以吃了。西餐里面也用这个肚，比如说在苏格兰，他们做 haggis， 就是用羊肚子，装瘦肉。还有我在德国学了一个叫 Salmagen， 用牛肚装瘦肉。现在很多高级餐厅是做 sous vide， 就是低温慢煮嘛，一般是用真空气的袋子。我今天用的是猪肚子。在这样的环境下做菜，肯定好吃。加盐，这里是混合的调料，其中一个香料叫 sage， 跟猪肉真的是一个完美的搭配。秘密食材，高海拔产的牛肝菌，干的野生菌，味道比鲜的要大好多倍，当香料特别香。都贴在这个肉上面，盖碗肚子了。其实 sous vide 的这个想法就是你不要让它的这个肉碰到水，因为水的这个温度太高了，很快就熟了。第二就是它不会熟得均匀，放起来之前放一点黄油，会让这个肉更嫩。按道理来讲，应该是先放这个黄油，但是我刚才忘了。白葡萄酒和猪肉是绝配，
OK， 本身就不太会织衣服的，织这个肚子真的有难度。这是什么美食啊？我锅里面放的是高汤，煮出来更香。平时在西餐里面吃一大块肉，配一些比如说土豆啊、胡萝卜呀、红薯还有紫薯啊。我想用法式的一种切法，叫 turning， 要从下面这个弧度切，然后到这个角度，所以是这样的一个动作，主要是因为好看。尽量让它的大小都一样，煮的时间一致的。这里面是那个白葡萄酒和黄油混合起来的一个汁儿，到最后用。肚子还是有点小，所以我把里脊肉放进去的时候，只能叠起来，里面还是生的。没关系，我本来就想现在煎。现在可以闻到这个调料的味道，还有那个牛肝菌，哇，我现在有信心了。放一点海盐，混合起来的一个汁儿，放一点，这样就更香了。这是我的法式藏寨里脊肉。奶奶，哎，这是的嘞。哦，你好，我放在这儿。哎，这是那鸭窝吗？鸭窝。这个是什么呀？血肠，为什么要烤黑呀？因为要熟透了才好吃呀。其实我们西餐里面也是，有的时候要烤的黑一点，好吃。这都是谁呀，奶奶？嫂子、这是嫂子，儿子，这是你儿子。这是的嘞。这位呢？大女儿，你的大女儿，那等于是你的，是吗？她也会做菜啊。今天晚上非常的幸运，奶奶的儿子和孙女从外面工作回来了。这个血肠烤得外脆里嫩，也不会腥，而这个鸭窝更嫩更鲜，还有一点辣。里边的肉因为切得很大块，吃起来很舒服，肥瘦相间，刚刚好。这个瘦肉真的是非常香，而且放的那个花椒恰到好处。好吃怎么说？洗衣剂啊？谁？洗衣剂。这一句，他这个是洗衣机。学鸡，要过年的时候，就大家就相互送礼嘛，就做这个血肠，他们家杀猪也就送给我们啊，我们杀猪也送给他们。哟，兄弟姐妹或者是很亲的人到远方去了，他们没有办法跟你一起团圆，你就吃这个，然后就吃这个，同时把它包好。我以为你就吃它，然后就想别人了。不，我要寄过去，要寄过去，那才好。所以它可以吃到家的味道。哎，对，我还给你做了一道菜，你要不要尝尝？这个肉嫩的，是哪一个部位的？是背部的，是吧？背部的肉。你知道它是怎么烹饪出来的吗？就是煎的，是吧？有煎的过程，还有一个鸭窝外面是什么？肚子啊。哦，你是装在肚子里面煮啊？耶！今天见到奶奶的孙女，发现奶奶和她的儿子都对她感到特别的骄傲。她也在做着自己梦想中的工作。因为我现在从事的行业就是我自己想做的、喜欢做的事情。我奶奶辛苦，把爸爸拉扯大，然后爸爸辛苦，所以给我营造这种条件。以前玉米的话，玉米籽是没办法去吃到的，所以都是吃的玉米的外面的那个皮。里面的那个都是吃不到的，可能是换钱，然后我现在才能，我想做什么我可以做什么，就是因为奶奶，就是因为你爸爸，对，这几代人去给我营造这种条件。我相信他会，就为你们都很骄傲吧，我觉得是，碰个杯吧，大西的嘞，谢谢奶奶。一代一代的努力，让孙女可以选择更适合的工作，也让家人可以享用更丰盛的晚餐。我也是更加期待明天能找到新的美食、新的奶奶、新的故事。
天好冷啊！你看，奶奶对我太好了，她送我一个香猪腿，她还告诉我，除了猪肉，我在这里一定要学一个美食，名字我真的记不住，但是她说上面有一个人有最传统的锅庄，好像是这整个村子唯一的。他儿子应该要过来送我上去，希望也可以学到新的美食了。这里吗？好，开个3分钟就到了戈马初奶奶的家，她家的位置要更高一些。这是的嘞，感谢的嘞。我叫大米。哦你看，我给你送的礼物，哦香猪腿啊，哦，好不好吃？好吃。因为我想学那个锅勺子馍馍，可以跟你学吗？我希望这个锅庄是在室内，因为外面实在太冷了。一会儿我们可以一起吃香猪腿啊。对，慢慢的。慢慢的。哇，这就是这个锅庄啊。哦，你好，你好，这是谁呀？女子嘛。你的女子啊？啊，你好，你好，我叫大米。哇哦。锅庄的旁边有很大的空间，不管是做饭、取暖还是聊天，全家人大大小小的事情都要依靠这个锅庄才能做到。我也喜欢这个东西。这个是多少年的？几百年有了。几百年。哇哦，我在想有多少个馍馍都是在这里做的。是。现在锅庄很少了，是吧？是。少。基本上没有。那对。基本上没有。那为什么留着？这个是我们祖祖辈辈给我们留下来的这个。转，一直转，然后，这个手不动。是这样吗？对。馍馍做好后，奶奶把这个小烤盘一样的工具放在火里预热，高温让馍馍的外皮变硬，这样不但锁住了水分，还让馍馍的表面不粘太多的灰。然后再把馍馍放到灰里面，这相当于小火慢烤，里面也熟透了。你不怕吃那个灰吗？不怕。你们平时配什么吃的？香猪腿吃吗？啊，香猪腿啊。是酥油炒，是淡水。就是沾那个馍馍，就沾着吃。流眼泪了。我被这个馍馍感动了。来，盖上盖子吧。奶奶说馍馍烤的时候我要去挤奶，然后我们可以喝酥油茶，在这里挤一下奶，在这里挤一下奶，在这里挤一下奶。哦，就是在这里。我需要你的奶做酥油茶，来，怎么办呢？最后奶奶的女儿看不下去了，下来帮我。看来没有美食，没有牛会听你的话。好，你看，有牛奶了，很香，很新鲜。谢谢你啊！哎，有奶了。这个是什么呀？打酥油茶的。先放清茶，酥油。这个是糌粑。哦，糌粑，我之前学过。牛奶。哎，我亲自记的牛奶哈，好。盐。再倒一点清茶。就可以打了。哇！哎呦，到下面我10分钟。不停的打。哇！这是用木头做的，打出来的茶可以很香吧？你喝过马奶酒吗？没有，也是这样打出来的，要打20分钟、30分钟，一直打。不好意思。馍馍好了吗？好了。这个声音就是有点空的那种声音，是说明烤好了。你为什么不是这样吹呀？而是哇，刚刚烤出来，它那个皮有那个烧的味道，很特别。这个是我亲自做的。我相信
如果没有这么多的时间和锅庄的余温，是做不成真正的活勺子馍馍的。虽然用的是生面粉，但是却特别有嚼劲，这个灰也会让馍馍更香。从前的这里，男女通坐，手里掰着馍馍，喝着酥油茶，热热闹闹的。我真不敢相信，全村的锅庄只剩下这一个，这样的场景也很少见了。我真的觉得奶奶很有想法，哪怕村子里所有的人都觉得锅庄没有用了，她还是选择保留下来。香猪腿一共要煮2个小时，我也切了一块来做我的美食给奶奶，看看我做的奶奶会不会喜欢。OK， 这就是我第一次在一个拖拉机上面做菜，怎么样？有范儿吧？我想把奶奶带到西班牙，做一个 tortilla española， 然后中间可以加一点香猪腿。那么这里已经有炖好的香猪腿，这个炖了1个小时。我发现它比较咸吧，所以我可能要少放一点盐。应该是奶奶熟悉的味道，都是本地产的。土豆呢，不要过薄，也不要过厚，这样做出来的 tortilla 还有一点点的嚼劲儿。那么平时西班牙人还是会用白的，但是这里我找了也找不到了，紫色的也 OK。我们就要用低温炸出来的这个土豆和洋葱，这样味道才香。你不要怕这个油太多了。那活勺子馍馍我也要自我创新，我想在馍馍里面放甘蓝，这个辣椒就是从后面那个墙上挂着的，也是挺好玩的。parsley 粉，然后要融入到这个面团里面。其实它没有完全，就是比如说这儿香料多一点，这儿香料少一点，也无所谓。家常菜都是这样子的。怎么让这个 tortilla 有一个本地的味道？就是加一点这个香猪腿，它会变有一点点的脆，然后它的香味都会融入到土豆里面。放10分钟就可以煎了。等这个鸡蛋的时候，就可以烤这个馍馍。嘿嘿。现在就可以煎土豆饼，已经放了一段时间了，都融合在一起了，这个就是一个完美的状态。我要把这个 tortilla 和馍馍带到奶奶家做一个 brunch。我们做的这个香猪腿，虽然是阿冲奶奶之前才晾了不到1个月的，香料就已经完全融入到肉里了，肉质紧实又不硬，香而不腻。我在这里准备给奶奶做一杯英式早茶。好，奶奶 ，brunch 做好了，可以开饭了。我给你准备一个早午饭。首先，这里面不是酥油茶，是我的英国的茶。哎呀，你可以尝尝。馍馍，奶奶笑了，她觉得这个做的有点软，是吧？说啥个？现在奶奶说什么？好吃。没事，你别骗我。他真的说了什么？吃不来这个味道。哦，那么我相信这个会吸引奶奶，全部都是本地的食材。奶奶她也明天肯定会跟她朋友都说：“哎呦，这老外来的给我做什么馍馍？这是。”我看到她那么喜欢 tortilla， 我就没那么难过了。这个是好吃了。这个是好吃的。那个。好，我就喜欢奶奶这样，因为这是高手。给高手做菜，有的时候是没有办法。这个没有面粉吗？没有面粉，没有面粉。好吃，好吃。这个我相信这里的人都会喜欢的吧？会喜欢。你有2个孩子对吧？是的。那你2个孩子也用锅庄吗？用。他们有孩子吗？有。哇，那等于有4代人。过年回来过。几个人？10几个。10几个都围绕那个锅庄。是的，热了。那我希望
你们也可以一直传承下去啊。我也尽量把我今天学到的东西，我也可以传给别人。家人聚在一起，像现代烧烤一样围着锅庄享用美食，我觉得这可能就是奶奶传承锅庄的原因。在快节奏的发展当中，仍然有人保留一些值得学的传统文化，这样我们才能看见过去的样子，看见未来的样子，这是非常难得的。这也是为什么我喜欢这样的美食之旅，我现在更加期待下一次的旅行了。